为这个是内测机啊，它 OK， 大家好，今天的话，这个 WinMax 3的这个内测机已经到了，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这个拆机模式。因为这个是内测机啊，它跟量产机最终会有些许不同，所以说大家请注意啊，这个大家可以参考观察一下就好了。看一下这一个小盒子，它是分开装的啊，它是一个风扇模块，后面写的是 G163801 Fan 啊，放一旁。盒子咱们先给它拉开，打开这个整体的盒子啊，这个盒子很大。打开之后就看得到这个主机 ，OK， 主机我们从这个包装袋里面拿出来，哎呀妈呀，是挺大的，咱们给它先放在一旁，看下底下有什么，挡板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一个铝合金制的一个磁吸挡板，用来盖住那个电池插槽接口的。等我们看一下它有起什么作用。放一旁，盒子放一旁，再往下，这什么？说明书，不用看系列啊，扔一旁。再看这是什么？有两个图标，一个是一个类似于一个电池的料带线，但这个线后面是取消了，所以它是没有的。这边是一个。